欢迎收看频道 DH 娱乐新闻，订阅频道，不要错过当天最热门的新闻。我们今天的时事通讯涵盖以下内容：长相思豆瓣评分仅为76分，已有2万人给出差评，大家的理由出奇的一致。夏季的竞争非常激烈，但长相思一经推出就以出色的实力脱颖而出，人气飙升，迅速突破1万。即使面对莲花楼和70的激烈竞争，其收视指数依然稳居网剧第一。它坚如磐石，引人注目。除了剧集本身的成功之外，几位主演也凭借出色的表演获得了丰厚的奖励，同时占据了人物指数榜前10的荧幕霸主位置。近日，长相思的豆瓣评分公布，结果颇为意外。虽然其7.6的评分依然可观，但与莲花塔的8.0评分和宋青春编年史2的8.3评分相比，还是逊色不少。这一结果体现了观众对不同作品的期待和评判标准，也引发了对作品质量和演员表演的热议。从观众评价来看，4星级以上评价占比超过60%，可见大部分观众对此持积极态度。相比之下，21%的评论是正面的，只有12%是2星或以下的负面评论，表明不满意的声音相对较少。总体来说，这部作品的评价以正面为主，赢得了大部分观众的喜爱和认可。换算成人数，对长相思给予差评的人数超过2万人，可见观众对这部作品的普遍不满。笔者梳理了这些差评的原因，发现大家的观点出奇的一致。长相思原作深受大众喜爱，它以中国古代神话《山海经》为蓝本，巧妙编织出一部感人至深的神话史诗。这部作品因其独特的叙事风格和引人入胜的故事情节，赢得了观众的高度评价和热烈支持，成为当代文化中一道亮丽的风景线。虽然被改编成电视剧，但剧情和人物设计却成为众矢之的。从观众的反馈中不难看出，以下2大问题成为了它的短板：故事情节拖沓、太水，缺乏紧凑性和吸引力。它需要重新调整节奏和简化，以使故事更具吸引力。长相思分2季播出，虽然节奏不算太紧，但也绝对不能拖。2季的分片布局既保证了故事的深度和完整性，也给了观众足够的期待和惊喜。这种恰到好处的节奏控制，会让观众在欣赏精彩剧情的同时，深刻感受到每个角色的情感变化和成长。截至第12集，剧情似乎还停留在清水镇的小世界里，缺乏新的突破。逍遥和星轩的关系至今扑朔迷离，他不仅认不出他，还屡屡受到伤害，让观众揪心。男主虽然致力于寻找妹妹，谋划谋略，但收效甚微，进展缓慢。叶诗琪似乎完全沉浸在追随女主角之中，缺乏独立的事业线。香柳的角色转变更是突兀，前一刻他还是加害者，后一刻却与女主角握手言和，让人难以理解他的真实动机。总体而言，剧情发展显得缓慢且缺乏深度，急需新的高潮和突破。第20集，女主角终于找回了自己的真实身份，引发了4位演员之间的激烈战斗。有观众对剧情平淡表示不满，表示只能倍速观看。然而他们之间的情感纠葛和相互拉扯也为故事增添了不少戏剧性。在当今社会，我们不难发现一个现象，似乎每个人都沉浸在爱情的甜蜜与激情中，仿佛整个世界都笼罩在爱情脑中。但如果深思熟虑，这种全民恋爱的现象其实源于古代的偶像剧模式。这些电视剧往往描绘出极其浪漫的爱情，让人沉浸在虚构的浪漫之中，向往现实生活中如此完美的爱情。然而，这种对偶像剧的迷恋和依赖，本质上是对古代木偶剧情节的再现和延续。因此，我们可以说 ，T 的本质是全员恋爱脑现象，依然是对古代木偶情节的现代演绎。长相思以杨紫为主角，展现了她在剧中的中心地位，并与4位男性角色共同演绎了一个扣人心弦的故事。杨紫饰演的角色经历了从青涩到成熟的成长过程，这个角色的塑造深深吸引了观众的目光，让人期待。随着剧情的进展，该剧依然沉浸在玛丽苏的浪漫氛围中。
4位男主相继坠入爱河，展开了一场激烈的爱情争夺战，展现了各自爱情脑的特点。虽然剧情有点俗套，但依然引人入胜，让人爱不释手。逍遥的魅力无人能挡，他不仅吸引了野心勃勃的表弟的爱情，还吸引了世界首富、高高在上的将军，甚至敌人的军师纷纷向他求婚。原著虽然确实展现了女主与4位男主之间错综复杂的情感纠葛，但并没有将他们描绘成美丽、傻傻、深情的人物。原本引人入胜的故事情节，如今已经落入俗套，变成了一妻多夫的俗套设定。在这样的设定下，所有帅气的男演员都深爱着女主角，而所有女配角却只能默默承受单相思的痛苦，爱情之路坎坷不平。这种老套的剧情模式让人感到乏味和失望。本来应该丰富多彩的感情线，现在变得单调，缺乏创意和新奇。受到负面评价是很自然的，因为无论多么出色的作品，都很难让所有人满意。这体现了观众审美的多样性，是创意领域不可或缺的一部分。长相思或许在情节和人物上略有瑕疵，但整体成就仍不失为一部杰作。演员们精湛的演技赢得了众多粉丝的热烈支持。杨紫和谭健次的精彩表演触动了我内心深处的情感共鸣。杨紫演绎的逍遥就是一个很好的例子，她坚韧不拔，智慧非凡，闪烁着神性光芒。在她精湛演技的支撑下，原本曲折复杂的成长过程变得引人入胜，为观众呈现了一个让人沉浸其中的迷人角色形象。杨紫在剧中的表现让人印象深刻，她抛开了偶像的光环，全身心投入到角色中。被香柳鞭打时，她不仅忍着疼痛，还通过五官的扭曲和身体的颤抖，表现出内心的挣扎。尽管她的双手被紧紧束缚着，但她因疼痛而发紫的痕迹却清晰可见。她的表演真实、震撼，赢得了观众的一致好评。承恩宫宴会上，杨紫与演员分享美味佳肴，她毫不掩饰地狼吞虎咽，吃得津津有味。从用手剔牙到用袖子擦嘴，这一系列动作流畅自然，仿佛不是刻意表演，而是流露出真情。看到她坦诚奔放的饮食风格，我不禁食欲大增。我似乎也被她感染了，沉浸在美食的享受中。梅林惨案的这场戏尤其引人瞩目，杨紫展现了高超的情感切换和多层次的演技，牢牢拉动了观众的情绪，也进一步提升了整部剧的热度。谭健次对香柳这个角色的演绎让人惊艳，剑眉、星眸与其腰的银发相得益彰，展现出无与伦比的优雅。眼中闪烁的邪光让他确信自己就是天选之人，香柳完美的形象出现在他的眼前。谭肯慈接吻被拒绝后的演技让人惊叹，他通过微妙的表情和肢体语言，巧妙地传达了角色内心的失望、尴尬和无助，让人产生共鸣。此次表演不仅展现了他扎实的演技，更凸显了他对角色的深入理解和精湛的表演。谭健次的表演无疑以演技打动了人们，也为他赢得了更多观众的认可和喜爱。香柳的脸上先是流露出深深的落寞和惊讶，随后嘴角慢慢浮现一抹苦笑。突如其来的孤独感如电流般传遍全身，眼里仿佛有泪水涌出。句号。然而香柳并没有沉溺于这种情感，他抬起头，选择用自嘲来排解这种孤独感。他低声呢喃：“原来靠近我比死更可怕。”谭健次在短短几十秒内准确演绎了多种内心变化，展现了令人惊叹的演技。他仿佛就是角色本人，将角色的内心世界诠释得淋漓尽致，让人惊叹不已。长相思也许有一些不尽如人意的故事情节，但不可否认的是，演员们精湛的演技为这部作品注入了生命，巧妙地掩盖了瑕疵，为观众呈现了一部扣人心弦的影片的杰作。虽然目前的评分为 7.6， 但这只是一个暂定评分。随着年底第2季的播出，未来剧情将会更加精彩，相信观众的收视率也会相应提高。我们期待更多精彩的剧情和出色的表演，相信这部作品会继续受到观众的关注和喜爱。长相思告诉观众，当演员太帅了，连杨紫都无法抗拒。7月末，国产暑期剧迎来高潮，
各大平台都亮出了自己的王牌，其中《长相思》尤为出色，迅速俘获了大批观众的心，成为众多剧迷的新宠。《长相思》播出4集后就引起了热烈关注。除了原著深厚的文学魅力和广泛的粉丝基础之外，这还得益于其精良的制作水准。该剧的制作质量极高，令人惊叹。电影极细腻的画面、炫目的光影、梦幻的特效，每一帧都是视觉艺术的杰作，堪比壁纸的美感。尤其是清水镇的现实风光，简直超乎人们的想象，美得令人陶醉。《长相思》的叙事方法很精妙，首映仅用了40分钟，就巧妙地铺垫了故事的深刻背景和主要人物之间错综复杂的关系，不仅为初次观看的观众提供了清晰的故事情节，也让原著粉丝重温了一遍，熟悉的感觉温暖起来。这样的设计不仅保证了剧情的连贯性，也让每一位观众都能轻松沉浸在这个感人至深的故事中。该系列准确还原了原作的精髓，细节处可见匠心。无论是道具、服装还是台词，都仿佛是直接从书中跳出来的。逍遥所经历的磨难，被香柳践踏，被颛顼殴打，被石崎欺骗，这些经典场景都完美再现，让观众仿佛置身于原著世界。当然，除了精彩的剧本和精良的制作水平之外，演员们的出色表演也为该剧注入了不可或缺的魅力。90后的演技明星杨紫在这部剧中再次展现了精湛的演技，给观众带来了新的惊喜。她饰演的小六弟形象鲜明，衣着简单朴素，尘土飞扬的样子仿佛穿越了时空。他一开口就浑身散发着浓浓的市井气息，将江湖骗子的气质展现得淋漓尽致，令人叹为观止。杨紫的出色表演让人们对这个角色有了更深的认识。她的演技如此精湛，让人不禁佩服。在这部剧中，杨紫饰演的小六哥形象颇为迷人。她的表演不仅凸显了角色的独特个性，也展现了她对细节的精准把握。无论是面对市场各种情况时的冷静表情，还是幽默的表现，都展现了杨紫出色的演技。观众仿佛能够感受到小六哥的生动氛围，仿佛真的置身于故事情境中。杨紫在塑造这个角色时，注入了丰富的内心世界和情感细腻，让小六哥这个角色更加立体、生动。他的表演不仅展现了人物的外在形象，还深入人物的内心世界，展现了他复杂的情感和独特的人格魅力。当观众观看他的表演时，他们会情不自禁地被他塑造的角色所吸引，感受到其中蕴含的情感力量。杨紫在小六兄弟中的出色表现，不仅赢得了观众的一致认可，也让他在娱乐圈的地位和声誉更上一层楼。凭借自己的实力，才华横溢的他诠释了独特魅力的角色，为观众呈现了一场精彩的表演盛宴。无论是情感表达还是人物刻画，杨紫都展现出了非凡的演技，让观众感动不已，为之喝彩。杨紫在剧中的表现可以说是彻底抛弃了偶像的光环。她的表情切换自如，情绪切换流畅自然，充分展现了文小六多元的性格。无论是纯真还是隐居，无论是搞笑还是善良，她都能将温小六的性格特征诠释得淋漓尽致，令人惊叹。当观众观看杨紫的表演时，似乎能够感受到文小六的内心世界，她丰富而复杂的情感在屏幕上展现得淋漓尽致。杨紫用自己出色的演技，将温小六这个角色生动地展现在观众面前，让人仿佛能真切地感受到他的情感，对他产生共情。在杨紫的演绎下，文小六这个人物不再是单一的形象，而是一个立体的人物，充满了生命的气息和情感的张力。他的表演不仅展现了温小六的外在形象，还深入到了人物的内心世界，展现了他丰富的情感和独特的个性。观众似乎能够与文小六产生共鸣，感受到其中蕴含的情感力量，并被他所扮演的角色所感动。杨紫在小六兄弟中的出色表现，不仅得到了观众的一致认可，也让他在娱乐圈的地位和声誉更上一层楼。他凭借自己的实力和才华，诠释了一个个独特魅力的角色，为观众呈现了一场精彩的表演盛宴。无论是情感表达还是人物刻画，杨紫都展现出了非凡的演技，让观众感动不已，为之喝彩。
在香柳的鞭打下，杨子的坚韧与痛苦交织成一幅动人的画面。从最初的咬紧牙关的决心，到逐渐显露的痛苦表情，以及额头上滚落的汗珠，无不传达着他内心的挣扎和坚持。观众似乎能感受到他的痛苦，心头一紧。在杨子的表演中，痛苦的情感深刻而真实。他用细腻的情感演绎，将相柳遭受的鞭打之痛表现得淋漓尽致。他的每一个眼神，每一个动作都充满了内心的挣扎和坚持，让人为他的经历感到心痛。杨子在表演中展现出了出色的情绪控制能力。他把香柳的心境诠释得那么好，让观众似乎能够感同身受，与他一起承受痛苦的折磨。他所表现出的坚韧和痛苦，深深触动了观众的心，引发共鸣和感动。当观众看到杨子在剧中的表演时，不仅被他扮演的角色所感动，更被他的坚韧和坚持深深感动。他用演技将相柳的命运演绎得淋漓尽致，让观众跟随他的情感起伏，共同体验剧情中的痛苦与挣扎。杨子的表演不仅是演员演技的展现，更是对人物内心世界的深刻刻画和情感表达。他所表现出来的坚韧和痛苦，让观众感受到了生命的力量和无畏。他们被他的表演所感动，惊叹于他的才华。杨子精湛的演技不仅给观众带来安全感，也保证了该剧在同类题材中独树一帜。3位男演员的出色表演更是精彩锦上添花，为整场演出的品质锦上添花。他们精湛的演技不仅增强了剧情的吸引力，也彰显了电视剧的高水准。杨子在剧中的表演不仅令人印象深刻，也让观众与角色产生了深刻的情感共鸣。他细腻的情感和出色的演技，让人仿佛能够感受到角色内心的起伏和情绪的变化，从而与角色产生更紧密的联系。剧中3位男演员的出色表演也为剧情增添了不少精彩。他们的每个角色都生动立体，演技精湛，给人留下了深刻的印象。他们的表演不仅丰富了剧情，也为整部剧增添了层次感和情感张力。杨子与3位男演员的默契配合也是该剧成功的关键之一。他们在镜头前的互动和对手戏展现出了极高的专业水准和演技，让人惊叹不已。他们之间的化学反应让人物之间的情感关系更加真实感人，给观众带来更加深刻的观影体验。该剧的成功与演员们的辛勤付出和精湛表演密不可分。他们用自己的实力和专业精神为观众呈现了一部部优秀的作品。他们精湛的演技和出色的表演不仅赢得了观众的一致好评，也为整个电视剧行业树立了良好的榜样，展现了行业的高水平和活力。张婉怡，一位专业出身的实力派演员，凭借精湛的演技在娱乐圈中名声大噪。在这部剧中，她出色地诠释了男主轩轩的角色，与女主角逍遥表弟的身份相得益彰。她的形象给人们留下了深刻的印象，犹如一棵树迎风而行的少年，优雅迷人。尤其是剧中，当他看到路边的女子不是小瑶时，他那落寞的眼神让人产生同理心，有一种强烈的共情感。张婉怡凭借精湛的演技和深情的演绎，将星轩这个角色演绎得栩栩如生，成为该剧的一大亮点。每当提起香柳，她就仿佛脱胎换骨，目光陡然变得锐利，表情严肃得让人心生敬畏。她看上去冷静睿智，但内心对权力的渴望却表露无遗。这种矛盾在她身上得到了完美的体现。剧中的角色轩轩背负着沉重的家国情怀，他不遗余力地寻找小瑶，表现出了极大的毅力和智慧。然而，为了事业的发展，他逐渐走向了黑暗。我们对他接下来的表现充满期待，相信张万一会给我们带来更多精彩的表演。邓伟的演技一天天好，表现抢眼。在饰演涂山烬这个角色时，他成功地扮演了原著中女主角的命中注定的人。剧中，他被女主角救下后，选择隐藏自己是演叶17，不仅展现了角色的深度，也凸显了邓伟出色的演技。在情节的早期，他扮演的乞丐角色引人入胜且富有同情心，尽管有点滑稽。尤其难能可贵的是，他全程一瘸一拐的行走，不仅增加了剧情的真实感，也凸显了他与逍遥之间深厚的情感纽带。
也正是因为叶17，他成为了逍遥心中不可替代的存在，成为了逍遥身边永远的挚爱伴侣。邓伟的出现无疑为角色增色不少，尤其是当他伤愈走出房间时，无论是脸型还是侧脸，都散发着360度无死角的魅力，为角色增色不少。句号。除了精湛的演技之外，邓伟出色的颜值也获得了观众的一致好评。精致的五官仿佛经过雕刻，双眸温润如玉，让人心动不已。这个美丽的男孩似乎立刻就给画面赋予了生命。小瑶也立刻醒了过来，瞪大了眼睛。女孩子天生对帅哥的好感，在这一刻展现得淋漓尽致。谭健次演绎的香柳形象令人叹为观止。她一身衣裳洁白如雪，银发如瀑布倾泻而下，风姿绰约。她的每一个细微的表情和动作都散发着难以抗拒的魅力，仿佛直接从书中跳出来，完美无瑕。展现角色的魅力。她精湛的演技不仅让角色形象跃然纸上，更让观众沉浸在角色魅力中并爱上她。她在剧中举止优雅，落落大方，眼神里对逍遥流露出复杂的情绪。第一次见面时，他的眼神里流露出凶狠和不屑，但当他受到鞭打时，眼神却变得冷酷无情。然而，到了剧情的最后，他的眼神里却流露出深深的同情。香柳对逍遥的感情，在这一刻悄然生根。虽然他什么也没说，但他的眼神却成了情感的传达者，让观众无法忽视。男三相柳凭借深厚的感情和悲惨的人生，成为观众的焦点。谭肯慈在前4集中的表现不负众望，将这个角色演绎得淋漓尽致。继《猎罪图鉴》之后，谭健次再次引发暑期观剧热潮，展现了他的演技实力和塑造力。期待他在接下来的剧情中继续给观众带来惊喜。《长相思》一经播出就大受欢迎，他的成功绝非偶然。除了导演精湛的构思、引人入胜的剧本和顶级制作团队的匠心之外，也离不开每位演员的倾心表演。他们不仅颜值出众，演技也相得益彰，共同打造了这部作品的出色品质，使其在众多暑期档作品中脱颖而出。我们的新闻部分文此结束，欢迎把你们的想法留在评论区，大家一起讨论一下。欢迎，也别忘了帮我点个赞加关注谢谢大家。